曼吉塔从未如此扬眉吐气，在老公奈提的不断努力下，他们家在庞康村混得风生水起，每天不是鸡肉就是牛肉，消息传遍3公里。听闻他们家伙食不错，老表特意登门拜访。自打晌午后，小老弟就一直坚守阵地，不停地玩着手机打游戏，全然没有离开的意思。对此曼吉塔也是见怪不怪，瞅着饭点将至，他立马将痰盂锅支起，倒上半锅清水，然后开始煮饭。正所谓来者皆是客，多一个人就多一碗米，他早已做足了准备，并大大方方地将淘好的米粒倒进热水当中。有老婆在屋里下厨，纳提便可以安安心心地忙自己的事儿。他每天都会花大量的时间来编织竹子，做出成品后用来换取钱财。虽说竹子做的东西也并不值钱，可那微薄的收入还是能够给他们减轻一点负担。由于昨天的鸡肉已经吃得连渣都不剩，曼吉塔只好准备其他饭菜。一大颗包菜他全部剁碎，再盛放在盘子中。只见他从调料盒里舀了一勺葫芦巴子，用热油爆出香味以后，再把菜叶倒下去翻炒至半熟的状态，撒上少许毛毛盐，那味道真叫人口水直流。虽然这顿饭是全素宴，看起来也是寡淡无味，让人激不起兴趣。然而不甘心的老表还是决定坐下来品尝一下再走。不过对方倒是低估了曼吉塔的厨艺，在他的精心烹制下，普通的一颗包菜居然可以如此清甜爽口，让人感觉津津有味。纳提一如既往的不挑食，甭管什么东西都一个劲地往嘴里塞。对于自己的表现，曼吉塔也十分满意，仅用一小锅包菜就让老表说不出话，这水平还有谁？隔天一早，刚把小老弟送走，邻居大爷又突然前来。正当曼吉塔有些不知所措，强装镇定时，老头子的话却让他顿时一脸震惊。原来是老公主动邀请他上门的，这也让曼吉塔有些摸不着北。然而大爷此番前来并不是单纯为了蹭饭，而是要和奈提一起去深山老林里干一件大事。由于两人都经常出门放羊，所过之处有一条必经之路，在大雨的侵蚀下，部分路段已经被淹成小河，要是强行通过的话，很容易打湿鞋袜。因此在多次协商下，两人一拍即合，决定要将此事赶紧处理。为了顺利解决这项大工程，纳提还特意向乔森借来一把油锯，将大树砍倒后横在路中央，然后又手工将多余的枝桠全部削掉，这样他们便得到一根主桥梁。除此之外，两人还要找来几块大石头将木棍固定。经过一番努力，他们费尽9牛2虎之力，才勉强将桥梁搭建完毕。虽然制作的有些简陋，可拿来应急却是绰绰有余。两人大功而返，累得满身是汗。好在曼吉塔已经为他们准备好了饭菜，这才消退了两人的疲惫。面对散发出浓郁咖喱味的土豆，纳提再也忍不住食指大动，一个劲地疯狂吞噬。曼吉塔也等急了，饥饿使他无暇顾及形象，抓得满手都是。一旁的大爷更是馋得忘乎所以，反手就对老妹的厨艺表示高度赞叹，实在是太香了。